证照，然后现在学校都很需要那个，好像乡土教学的教师，所以也是有时候也是蛮需要这样子的。所以如果我们对客语有兴趣的话，我们可以找我们的庄阿北哈。好，那既然有奖征答下一次吧，那我们就换下一个。你看得到吗？哎呀，老花了。带动跳。终极了。第4组。最后一个啦。后面还有。带动。带动跳。第4组。第4组。那因为出问题，我没有啊。第5组吧。啊，第2组，对，我们是第2组。你们的表演了吗？还没。带动跳嘛。对。好了。啊，这么快？这么快？哦，人类。OK， 麻烦你了。带动跳。这是我没有。这是什么？谁在看？企鹅。是企鹅。还有这样。大家好，我是前进一点。哦，这只鸟飞。再一次，快点，再讲一次什么？听得到没听到？大家好，我是水蜜桃姐姐。水蜜桃姐姐。啊，水蜜桃姐姐啊！来，水蜜桃姐姐头抬高。Oh my god! Oh my god！ 大家好，我是惠子姐姐。什么姐姐？机器人哦。风采妹妹很哎呦，长得好看很哎呦，樱桃好妹妹。姐姐。好的。大家好，我是凤梨姐姐。哦。One, two, 3, 4，起来！现在才3点，紧张好几天，你怎么还在睡？起来！嘴巴，鼻子来插花，鼻子来插花。捏泥巴，捏泥巴，捏捏捏捏捏泥巴，捏泥巴，捏泥巴，捏捏捏捏。薯条，一本薯条，一个汉堡，大餐带饭啦。我们的家，爸爸，妈妈，弟弟，我跟他，给他，给他，弟弟，爸爸，我超幸福啦，超幸福的啦。好，没问题，我当一张桌子一张椅子啊。演员，妈妈，好，不要对你要先带动。没有，好多啊。就留在那上。